小七，果然是你。对，就是我。你怎么上来广州了？我这不就是上来请你吃生蚝吗？这样子。真的假的？请我吃多少？吃一个嘛。一个我走了。对，是两个。两个，也不是不行。不是开玩笑的啊！我发了一首新歌，卖了50万，我在庆功宴嘛，今天。哎呦，是可以哦。什么歌啊？泰山。泰山啊？不是泰山，是太太的太，伤心的伤。哦，泰山，50万呢，我这个我一辈子也挣不到这个钱。那能不能今天来一段？可以啊。我是第一个试听的吗？你绝对是第一个听这个现场的。哎呀，我的妈！来，高低不说了，整一段。一会儿我给你20啊。你在凝視我的淚，承受世界變幻的恐懼。晚燈的一角，只有孤單的我，難逃這個地方。似陷入圍牆，已消失方向。破碎的夢已經散場。情陷入這段圍牆，無力對抗嚴寒，記憶兜兜轉轉的晚上。面對時也不想，獨坐亦不安，無謂勉強你再去假裝。情陷入這段圍牆，無力再度延長，願意凄凄戚戚的晚上，連說話也不講，絕望下慌張，全是你對我說的謊。太傷。